杀死比尔二。在上一部中提到，翠丝是毒蛇暗杀小组的杀手，她怀孕后开始厌倦打打杀杀，打算利用婚姻回归正常生活。翠丝找了一位普通男性当接盘侠，未婚夫以为孩子是自己的，便提出结婚。两人的婚礼办得很简单，只邀请了几位朋友出席。然而翠丝的老板兼前男友比尔并不肯放过她，他与毒蛇暗杀小组的其他成员闯进教堂，杀掉了在场所有宾客，翠丝也被打成重伤。在子弹射入他脑袋的前一刻，翠丝透露了一个惊人的消息，他腹中孩子的亲生爸爸是比尔。昏迷了4年后，翠丝终于苏醒过来，他发誓要所有仇人付出代价。毒蛇暗杀小组的黑妹与阿莲已经被解决了，比尔、比尔弟弟以及独眼姐成为了他的目标。镜头一转，来到美国西部，比尔和弟弟已经得知了翠丝复仇的消息，还听说铸刀大师为他打造了一把武士刀。比尔提醒弟弟一定要小心，正如他们所料，翠丝已经来到这座小镇。趁着夜色，他潜伏在比尔弟弟房子周围，手里紧紧握住武士刀，伺机行动。然而弟弟也早有准备，在翠丝闯进房子的一瞬间，用枪把他击飞。弟弟不仅抢了他的武士刀，打算以高价卖给另一位毒蛇暗杀小组成员独眼姐，甚至还把翠丝装进棺材埋进地里。他在弟弟挣扎时，一段往事渐渐浮现于眼前。当年在比尔的授意下，翠丝来到中国，拜入白眉大侠门下学习中国功夫。白眉不太喜欢白人，对他更是严厉有加，轻则嘲笑，重则打骂。他让翠丝从最简单的击打木板开始练起，在这期间没少吃苦头。功夫不负有心人，翠丝学有所成。回想起这段往事后，他手上的力量大增，几拳就将棺材板击碎，逃出升天。而故事的另一边，独眼姐来到比尔弟弟家进行武士刀交易，但他早就在钱里放了条毒蛇。比尔弟弟乐呵呵地数着钱时，猝不及防地被蛇咬了一口，很快便去世了。这一幕被赶来的翠丝看在眼里，既然比尔弟弟已经死了，独眼姐自然成为他的目标。在打斗的过程中，另一段往事也被提及。原来当年两人都是白眉的徒弟，比起翠丝，独眼姐要更难调教一些。某次他激怒白眉后，被他挖掉了一只眼睛，独眼姐由此怀恨在心。功夫学成后，他竟然在师傅的食物中下毒，白眉因此丢了性命。听罢，翠丝用学来的中国功夫掏走了独眼姐另一只眼睛，让她生不如死，也算是为师父报了仇。到目前为止，毒蛇暗杀小组被解决的差不多了，只剩下最终大 boss 比尔。翠丝很快打探到他家住址，并偷偷潜入家中，想给他猝不及防的致命一击。然而在比尔家中，翠丝却见到了另一位小女孩，还称呼翠丝为妈妈。万万没想到啊，比尔还留了一手。当年翠丝腹中的孩子并没有死，而是被比尔秘密收养了。那一刻，翠丝只想当一次好妈妈，陪女儿吃饭、看电视、睡觉。等女儿彻底睡着后，翠丝默默来到楼下，她还有一笔账要跟比尔算。她坦白道，当年正是希望孩子能清清白白来到世上，才放弃原本的血腥生活。虽然现在孩子还好好生活着，但自己丢失的4年时光已经无法找回。翠丝难掩心中的愤怒，双方来了一场终极对决。两人的刀法不分伯仲，但别忘了翠丝是学过中国功夫的人。最后他用一招五指穿心掌解决了比尔，看着自己的复仇大计终于完成了，翠丝喜极而泣。他终于能和女儿过上普通又平静的生活了。虽然不像第一部中有大量打斗镜头，但复仇戏是看得大快人心，所以感兴趣的小伙伴一定要看看原片哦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本期的全部内容，喜欢我请多多关注我。